分钟打完，每队之间会有90点。有没有其他三个之间的对手？你说其他三个？你讲的哦，我没有讲，我只说三个，三个没有分对手，没有指名，但我也讲。对了，但是他今天是，他就是。
算已经保养很好，锻炼很好，他这样子打也是吧？他现在有比较好，就是他伤兵啊，他现在受伤重。就是有人说，就是手感不好的时候，他就开始刷分。他现在只在意会不会成为联盟最多得分的。联盟的史上得分王。对对对对对。现在第一名是谁？他马的回血。张伯伦，对，他现在就是最后的任务就是刷分，他就是要创造历史，创造历史，他也不缺冠军啊，那我们两个冠军，他只输那个谁 ，Bill Russell 吧，还有那个麦高斯，六个，少一座，他现在有，他不 care 了，他现在 care 有没有得到全年就是历史的。哇，那个不得了！他其实也很厉害，他转型转成这个程度，他转型到最后还要去打工，虽然是小工，但是湖人没人才了，好不好？记得你的任务吗？